前2天我卖了一只缅因猫去美国啊，总体呢这只猫去美国的身价超过3万。这不是8月3号下午从上海出发，8月4号下午呢到广州，5点17分啊，新主人接到小猫放到广州的家里，刚出笼子啊，突然突，尾巴就翘得老高了，开始熟悉环境。天哪，你们知道一只小猫到了陌生的城市、陌生的新环境，尾巴翘得这么高，意味着什么吗？社会化做得太好了，太社牛了。给这位姐姐啊交代了到家的注意事项，不到5分钟，小猫已经完全适应放松了。尾巴翘得老高，在沙发上自由的散步。到了晚上9点，主人给我发来突然突的视频啊，你们自己看吧。我觉得他都已经不是外地猫，他没有觉得自己是一只外地的猫。你看，他就玩这个棒棒玩了好久，他一个人在那里玩，好活泼，他一点都不认生的。哎呦，我感觉他好像知道是我，然后老跟着我，其他人在的时候也不跟，他也就跟着我。总之呢，主人还满意，说它适应性很强，自来熟，很喜欢我们繁育的小缅因啊，好粘人呀，洗澡关门都不行，说它已经准备好去美国泡妞了。你有病！你们说养这样一只性格好、粘人又社牛的缅因猫，怎么可能没有养猫幸福感呢？我们呢是专业做缅因猫繁育的猫舍啊，都会带着每只小猫去户外做社会化训练，从小培养性格，而且呢都有视频记录啊，培育出大体型、胆大亲人、社牛可以遛的缅因猫，是我们的繁育理念。我们猫舍啊在上海嘉定，欢迎喜欢缅因猫的小伙伴来我们的缅因小院里找我撸猫选猫哦。